一摇天地动，二摇鬼神惊，三摇卦象显。说好的财运滚滚呢？都在这大马路边蹲了几天了，不会是天道又在搞我吧？杨希花出生于300多年前，在土匪窝里被归元观的老道士救了。8岁时去后山玩耍，穿到了修仙界。半个月前，在修仙界度练虚期雷劫，结果直接把我劈到了现在的世界。好不容易找到归元观，但道观只剩下一个守观的小道士，无奈身为老祖的他就只能出来打工了。小姑娘，你这手里的龟壳500块钱出不出啊？不出，这是我救命恩人送的东西，不过我可以帮你算一卦，不准不要钱。切，那你给我算一卦，你要是真算得准，今儿这卦钱我双倍给你。这龟壳少说也有个200-300年了，要是500块钱能拿到手，转手就能卖4-5千。老先生，你年轻的时候干的是产地皮行当吧？产地皮这是行话，就是专门跑农村收老物件，或则是盗斗的人。我看你面相，夫妻宫见青金，尊夫人年轻时应当体弱多病，则微星在子女宫，有3子2女，子女出众。不过你年轻时干了不少缺阴德的事，所以早年夭折了1子1女。你这人也是运气好，金盆洗手后做了些好事儿，勉强抵消了你一身业障，不然就你干的那些缺德事儿，后半生注定将是孤寡无依，极恶多灾，还要我继续说吗？不用了，我姓李，叫李兆峰。我不关心这些，我一卦250，你说出双倍卦钱，常会500。一卦250？可不是，这年头250不少。是我有眼不识泰山，还望大师见谅。我出门6圈，身上没带钱，不过我家就在附近，大师要是你不介意，可否跟我回去取？一栋老式的居民楼，杨希花看着顶层那家住户萦绕着浓重的阴气与死气，若非下面李家这招财那副风水阵，这栋楼的居民怕是早就出事了。小姑娘，你怎么在我家院子里啊？我跟李老先生过来的，他在屋子里。李老夫人，你们这栋居民楼最顶层住的那家，您认识吗？顶楼那家是小蔡一家，你不说我还不觉着呢，有半个月都没见着他们了吧？杨希花接过500块钱后，思索了几秒，从袖口中拿出一张叠得整整齐齐的符纸。这是平安符，您平常就带在身上，以后平安顺遂，可以免些小病小灾。多谢大师。不用谢我，李老夫人是有后福之人，一枚平安符不过锦上添花。我觉得你们还是赶紧报警吧，顶楼那家的人应该死了，而且还不是自然死亡。确定吗？不信你可以找人上去看看，那房子已经养出厉鬼，挺凶的。大师，要不你跟着上去看看，我叫物业那边的小伙子过来。还是来晚了，6楼阴气太重，已经严重影响正常的生活，住在隔壁的人估计已经死了。这6楼住的是老刘夫妇，去年才刚退休呢。小胡敲了半天门，里面始终没人回应。杨希花一挥手打开了锁，走进卧室内，看着躺在床上睡过去的二老，肢体已经僵硬，死了最少有段时间了。刘老他们已经死了，他们还不知道自己死了，虽然是飞来横祸，但胜在走得安详。你是说老刘夫妻俩的魂魄还在屋里？坐在沙发上说话呢。那2只红色的尖轻轻点了一下，就慢慢在他们面前现形了。你们其实还有10几年的寿命，不过因为隔壁阴气过盛，你们年纪大扛不住阴邪入体，所以在睡梦中离世。我就说嘛，这段时间回家总觉得怪冷的，开着空调都不行。需要我送你们去投胎吗？老刘和老伴对视了一眼，摇了摇头。我们还想再看看孩子，等头七再去地府。那你们待在屋子，不要出来，对面厉鬼如果没有神智，很可能会吞噬你们。走到对门，把门打开后，一阵阴冷的风就扑面而来。你们在外面等着。杨希花进门就封闭了嗅觉，取出一直挂在丹田内温养的长刀。Ready, go! KO。杨希花对于这种不成气候的凶尸毫无兴趣，从袖中取出一根红绳，随手扔到凶尸身上，转身走出门外。怎么样，有没有受伤？
凶尸已经捆住了，暂时不要进去破坏现场，等警察来了再说。刚刚李兆峰已经打电话报警了，他的长子李红启是市刑侦大队队长。没过5分钟，3、4辆警车就停在了小区。现场什么情况？队长，真有凶尸。打给特管中心。特管中心专门处理鲜为人知的超自然案件。你是天师？算是。叫什么？杨希花。有执照吗？什么执照？可以确定是个野生的，不曾在特管中心被过案的天师。你和李兆峰什么关系啊？银货两讫的关系。你是找他买果丸的？不是，我在路上遇见他，他本想用500块钱诓我的手把件儿，我不想卖给他，就跟他打了个赌，他输了，欠我500块钱，就领着我来这个小区拿钱。如果不是杨大师今天来了我们小区，刚巧发现咱们这栋楼上养着邪祟，这凶尸要是破门而出，我们这栋楼里的老人一个都跑不了。既然这里的事情已经有人接手了，我就先走了。你暂时还不能走，那凶尸一看就不好对付，万一挣脱了绳子，我们没人能对付他。特管中心的工作人员应该很快就到。还有你，既然是天师，应该去特管中心登记备案。活了几百年，还不知道什么叫特管中心的杨希花听的是一头雾水。你是刚出山历练吗？门派长辈没有叮嘱你去特管中心？我家道观目前就我跟我徒孙2个人。特管中心的人接到通知，很快就到了。年纪稍长一点的叫白木，年轻的男孩叫盛秀。看着血淋淋的凶尸，没忍住差点当场吐了。而趴在屋内墙角阴影下的凶尸，在杨希花的注视下，生无可恋的用头撞地。这承受能力有得练。刚进特管局的新人，第一天就碰上这么个案子，运气也是真的很绝。这凶尸身上捆着的，竟然是缚灵锁。炼气期4层的小道士。缚灵锁怎么了？缚灵锁可是上等灵器，整个玄门目前也就2条，一条供在特管局的仓库里，局长平时根本舍不得拿出来用一下，剩下的那条在一个大妖手里。这缚灵锁是那小姑娘的。你确定？如假包换，凶尸也是她制服的。听我家老爷子说，只用了1分钟不到。这么强大的凶尸，1分钟就制服，这小姑娘该不会就是那只凶残又霸道的千年大妖吧？看什么？啊，没什么，这条缚灵锁你们用完送到归元关就行。是那个欠了市区3个亿的归元关吗？欠了市区3个亿，什么时候的事？这事挺久了呀，我爸是土地管理局的，他说行山那座道观3年内无法还清欠款，地管局那边就要收回归元关对行山的土地使用权了。欠的3个亿，让我一个刚修仙回来的长辈偿还，良心难道不会痛吗？刚穿越过来的杨希花就被告知欠了市里3个亿，恍恍惚惚回到归元观，看到正在给菜地里浇水的南朝。小师祖，你回来啦？南，咱们道观欠了很多钱吗？小师祖，你别担心，我今年已经成年了，就算道观被收走，我也会照顾好你的。南朝是个气儿，被老观主捡回道观，在老观主先去前告诉他，一定要继承归元观，等师祖回来。后来南朝的监护权挂在了一个退休的老警察名下，直到今年南朝满18岁，才将归元观眼下的困境告诉他。小师祖，南，你让我静静。小师祖，都是我不好，是我没有能力保住道观。南，不是你的错，是你的长辈太不争气。以后小师祖会努力挣钱，一定把行山买下来，到时候咱们修个气派恢宏的归元关，再给祖师爷铸个金身。这是我今天赚的，南，以后你管咱们道观的账，不要不舍得吃饭，你还在长身体。翌日，杨希花在道观周围布置驱除蛇虫鼠蚁的小阵法时，一个小脑袋露了出来。哎，小东西，还成精了呀？来咱们道观偷过几次菜了？放开我，坏女人！你家长辈呢？坏女人，你要是敢伤害我，组长一定不会放过你的。偷东西还这么横，典型的缺乏管教。那你就留下来吧，等你家长辈来把你领走。杨希花在自己的房间下了禁制，随手将小狐狸丢了进去。此时，修仙界路别山下，恭喜仙尊出关。杨希花呢？渡劫失败，死在了第49道惊雷之下。不会，希花不会死，
修仙之路虽十分之坎坷，但大道无情，天道有情，凡事总归会留一线生机。西花是个好孩子，既然我已出关，自会找到他。这道观里好像没有人，应该是出去了，等着吧。这家道观有些底蕴，这棵树四周布置着一个阵法，很精绝独特的阵法，我以前从来没有见过。这地方竟然有如此厉害的人物，我们以前怎么没听说过归元观的名号呢？我昨晚去到邪那边查过，归元观100年前也是个挺大的道观，只是从来没有加入过道邪。你怀疑那只大妖住在这道观？是啊，缚灵锁就2条，一条在咱们特管中心，还有一条在一只千年大妖手里。你们是？道友，我们昨天见过，这位是我们特管中心行动队队长江阔，另一个也是行动队的。西花妹妹好，我叫张灵芝。我300多岁的人回来这么久，你还是头一个叫我妹妹的人。先进来吧。不可能吧？归元观藏着一个300多岁的妖，道邪那边竟然一点资料都没有。说不定不是妖，走进去吧。嘿，一条缚灵锁，你们这弄得还挺郑重的。几人刚交流，南朝端着4杯茶水到了前院。这位小道友是杨小姐的徒孙吗？他是我归元观最后一位道士收养的小孩，暑假结束后就要去上大学了。不过我已经答应收他为徒，过段时间就可以拜师了。杨小姐，我们这次上山是想请你尽早去特管中心备案，另外我们还想聘请你加入特管中心行动队，为维护本市的社会安宁出一份力。哈哈，工资多少啊？月薪12000，福利感人。那还是算了吧，我们归元观欠市里3亿，如果我去特管中心上班，1个月工资12000，我不吃不喝不消费，需要工作2084年才能把3亿还清。不加入特管中心，你也可以做我们的外援，按照完成任务领奖金。灵芝，住口！为什么不继续说？你们不让外部人员接任务吗？杨小姐，你别误会咱们江队，我们自然不是限制外部人员去接任务，而危险等级高的任务，报酬自然很丰厚。可是如果我们鼓励同行为了丰厚报酬而去挑战那些不可能的任务，那就本末倒置了。我很能打的，不管是鬼还是尸，我都能教他们重新认识自己。如果你坚持，但必须要从低级任务做起。可以啊，那我们现在去登记吧。小师祖，那只小狐狸怎么办啊？走吧，带着他一起去。行政处办公室，杨希花看着窝在沙发角落里，将脑袋埋在尾巴下的金毛犬。犬妖，这是咱们局行政部门的管理员金坛。白木，你今天怎么这么早就来了？今天带了新人来做个登记，你赶紧的。他下班不回家，就住在办公室吗？金坛住在特管局宿舍，前几天同宿舍的蛇妖在宿舍渡劫，窝子到现在还没修好呢。他这2天就窝在办公室过夜。按照上面的表格，如实填写就好，到时候我会录入系统中，等个20分钟左右，你就能拿到自己的身份证件。填完表格，杨希花在门口喝着豆浆，看到江阔正领着2个人大步流星往外走。最近是发生什么事了吗？感觉你们这儿的人都行色匆匆。昨天早上市内一栋大楼的电梯无故坠落，电梯里的人全遇难了。这和你们特管局有什么关系？那栋大楼的电梯出事前其实刚刚检修过，负责维护电梯设备的工作人员确定了没有任何问题。我们也怀疑电梯事故并非偶然。昨天下午我们接到了警局那边的通知，说事故发生之前，那栋大楼有个员工在路上被一个小道姑拦住，塞了一张符纸，在进电梯的时候符纸烧了起来，救了他一命。那个报案的员工是不是戴着一副眼镜，留着3-7分发型？你怎么知道？小师祖，不会那个路上随手给别人塞符纸的小道姑就是你吧？我去跟江队说一声。小师祖，你为什么要给他塞符纸啊？赚钱啊！昨天看到他黑云罩顶，以后说不定就能发展为潜在客户，我就给他塞了一张平安符。
江队那边我通知了，他想请你去现场看看。男人在准备进电梯时，平安符突然飞到半空燃烧起来。就在这时，电梯下箱轰然坠落。特管局在查给男人符纸的小道姑是谁时，碰巧和张灵芝一起喝豆浆的杨希花说了出来。到了现场，江阔看见他们走了过来。这儿我电话里跟你说了，你可别像审犯人似的对他，把他惹毛了，不配合咱们，那可就抓瞎了。我有分寸。叫我来这儿，到底看啥呀？别卖关子了。我们从昨天就开始在这楼里找阴气，要是鬼祟干的坏事，肯定会留下阴气。要是妖干的呢？北海市的妖都有登记，我们也查了案发前后有没有妖进出。所以呢，你还是没说重点。我们没找到阴气残留，但我还是觉得这电梯事故不简单，不知道你有没有办法甄别？我可不敢打包票，有些厉害的鬼祟能把阴气藏得死死的，我也不一定能发现。你说的是百年厉鬼吧？在北海市，那可很稀有的。百年厉鬼都成稀罕货了，但修仙界谁都能揍2下出气，果然是时代变了。杨希花没急着下判断，由张灵芝带着他从1楼一层层往上转，南朝跟着爬了11层，就有些受不住，站在安全楼梯口休息。你这体力还得多练练，不然以后怎么跟我降妖除魔？我会好好锻炼的，小师祖。你先在这层待着吧，我一会儿下来一起离开。两人将荧光大楼从下至上检查了一遍，这楼里根本没有阴气，从阴气查是没希望了。就这间办公室里有狐狸精的味道，这是谁的办公室？你们是谁？我们是调查电梯事故的警察。未成年可当不了警察吧？说谁未成年呢？他长得显小，其实已经成年了。小狐狸是你家的吧？算是，他怎么会在你那儿？就知道偷我家菜，被我抓了呗。你就是他说的组长吧？你们来顶层干什么？调查嘛，当然要仔细检查。顶楼没问题，你们可以走了。我不是特管局的，我得跟你谈谈小狐狸的赔偿和教育问题。那我代他跟你道个歉，他拿了什么？你列个清单，我双倍赔偿。坏女人！别闹！你是哪家道观的小玄道？归元观，现今的观主。没听说过。行山山妖那家道观，应该跟你们狐族的地盘挺近。看来把道观名号打出去还真不容易。那个先生，我能问你几个问题吗？我姓雍，你是想问昨天早上的事情吧？进来坐吧。昨天发生电梯事故的时候，雍先生你在哪儿？在家。西南方那栋大楼是干嘛的？那是武清商贸大楼。我觉得你们查错方向了。这荧光大楼有雍常书在，他是千年狐，只要不是脑子有问题的妖魔鬼怪，基本不会舞到他面前。难道这次电梯事故真的只是意外？这次电梯事故不是意外，是风水煞。那栋楼可能在动工，形成了白虎煞，还放了流年凶星煞，煞气都冲到荧光大楼了，很容易害了这里的人。你确定吗？你让江队长派人去看看不就知道了？你们特管局连个懂风水的人都没有吗？我们局里茅山派、神霄派、灵宝派的人多，但懂风水的没几个。玄学武术不分家，你们特管局人才稀缺。我给江队打个电话，看看江队能不能找个风水师过去看看。两人离开后，雍长书给秘书打了个电话，就离开了办公室。雍总，武清商贸那边确实在准备拆除大楼主体，拆除工作室新河建筑公司。新河建筑？新河建筑是几年前刚成立的一家建筑公司，主要持股人是韩家颂，目前市政招标的龙王湾项目，新河是咱们最大的竞争对手。去查查韩家颂的背景，还有他最近有没有接触过什么风水师。雍总，你是怀疑？少说话，多做事。杨希花和南朝到了村子口，两人沿着山路往回走，一辆汽车从山路上下来，在他们身边停了下来。小关主，是我啊。李老先生，你们这是？这位是我一个老伙计，他家里最近出了点事儿，想请大师看看。
男人一到晚上就哭得撕心裂肺，在医院没检查出任何问题，又找了神婆出手，只是乖乖睡了一整晚。第二天神婆就疯了。黄武周在跟李兆峰提及孙子的事情后，李兆峰疯狂安利归元观，一通吹嘘那天惊心动魄的经历。随后两人便来到了道观。这样吧，明天一早你再派人来接我，我今天下午还要等一个人上门。可是我孙子这么一哭就一夜。这几张符你带回去给佩戴在他身上，他晚上便不会再惊醒大哭了。小观主，我能从你这儿求几张平安符吗？你满面红光，最近没什么灾厄，其实不必求。你也知道，我大儿子又是干警察的，说不准什么时候就会遇上危险，我想给他们求。倒是可以给你，但你得付钱。那当然，这个我懂。就是这里。组长，我们还是走吧，这个地方真的很奇怪，我待在里面，不管怎么挠门都出不来。那是你太笨，什么都没学会，就敢跑出来招惹别人。要是真遇上坏人，就算你有9条命，人给你霍了。刚跨过门槛，他就明显感觉到身体变得十分舒服，目光扫过，能够清楚地看到有道阵法隔断了道观内的灵气外溢。不知雍先生来，所为何事？登门道歉。一匣海珠，略表心意。就是菜园子里的几棵菜，你登门道歉，不必如此。这礼物，杨观主还请收下。我这次来，还有些事情想请教。你先说，我才能确定自己能不能给你答案。关于荧光大楼风水煞的局如何破？你是妖，对这些没了解吗？我是妖，自然走的不是人修的路数。风水我确实不懂。杨希花还以为像雍长叔这样的千年大妖，肯定是对玄学风水多少有点了解的。他很多关于风水的知识，就是师尊身边那几只妖师教的。去找些五帝钱，挂在首冲煞位的墙上，然后再准备2只玉麒麟与1只明咒葫芦，放在你的办公室里，如此便能彻底破了这风水煞。就这么简单？其实真的就挺简单的。谢谢杨观主指教。按照行情，这种破解风水局的价格大约在50万左右。但是荧光这次的事故非常严重，所以破解风水煞的酬劳我出300万。300万？你还没吃晚饭吧？楠正在做晚饭，留下来吃点儿。好，杨观主不知这归元观内灵气为何如此充足？这是我布置的聚灵阵，只是给你说了也没用。阵眼需要品相极高的灵石，就这上品灵石至少需要49颗。这么纯粹的灵石，上一次见还是500多年前。谢谢你告知我这些，刚才过来发现来观里的路太破旧了。如果归元观需要修路的话，我可以赞助。哎呀，人家给归元观投资修路，又给了300万，要不要送他1颗上品灵石？可是灵石现在是用一点少一点。杨希花纠结时，脸上的表情都写得明明白白。你不用纠结，以后说不定我有用到你的地方。而且归元观灵气丰沛，是个极好的修行之地。小狐狸先放在你们这儿，我有事需要回去了。翌日，黄武周一看见杨希花，就像看到救星一般。杨观主，这是我次子黄子航。抱歉，刚没有下去迎接你。刚刚孩子醒了，我急着上来。这就是你说的那个观主，看着是不是有点太年轻了？你不要当着人家面这样说，杨观主可神着呢。不打紧，你孙子倒是没被鬼缠上，就是年纪还小，且出生的时间恰巧是在阴时，所以会比其他小孩更容易看到鬼。那我孙子这可怎么办？随后，杨希花中指轻轻点在他眉心。我帮他关上了心眼，以后如果不是主动沾染上了什么大麻烦，不会再看见鬼的。不过你家这宅子阴气不少，只有黄子航身上阴气略重，孩子的母亲呢？我太太还在医院住院，从半个月前在家里晕倒开始，精神状态一天比一天差。不知道杨观主能不能帮忙去看看我太太的情况？你太太应该确实被鬼祟缠上了，我们现在就去。这医院就算每天都有人失去生命，也不应该像个鬼窟一样啊！阴魂怎么这么多？杨观主，这里就是我太太的病房。还没走进屋内，黄子航冷不丁打了个寒战。你别进去！怎么了？杨希花用手指在他脑门上点了一下。杨观主，这
你也看到了，就是这么个情况，所以你太太身体能好才怪。这一屋子的鬼，你也看到了，你太太身体能好才怪。杨关主，求求你救她，出多少钱都行。嘿，你来不就是解决问题的吗？随后，杨希花在空中画下一个金色的驱邪符，朝屋内打去。两人进入房间后，角落里几十只鬼哆哆嗦嗦地看着朝他们走过来的小姑娘。大人饶命，我们再也不敢了！救命！谁来救救鬼呀？我问你们打，如果你们敢骗我，哼！大人，你放180个心，我们绝对有问必答。你们死后怎么都不去投胎，只留在医院干嘛？我们没办法，死了之后根本没办法离开医院。没有鬼差接引。大人，没人来接我们，半个月前开始来了医院的鬼都离不开这里，而且我们也不是故意要害这个姑娘的。对，主要是因为她身上太香了，我们实在忍不住。杨希花听他们说完，给特管局打了个电话，又走过去看了看黄子航的老婆。原来如此，倪夫人被人种下了鬼咒，身上自然而然会聚集大量阴气，对所有阴魂而言都是大补之物。杨关主，求求你救她，出多少钱都行。你知道你太太最近得罪过什么人吗？我老婆在公司的事情，我是不过问的。能种下这种咒术的，多半是平时和他有接触的人。去准备一碗水。随后，杨希花在他第3根颈骨下方3寸的位置轻轻拍打，没一会，慢慢显现出一张鬼脸小人，将泡过符纸的水滴上去，那张鬼脸表情即刻扭曲起来，从刘美惠背后逃脱出来，化成了灰。鬼咒已经拔除了，炼制鬼咒的人必定遭到反噬，身受重伤。等他醒了，你们好好查查身边的人吧。好的，杨关主真是太感谢您了。此时，张灵芝和江阔也到了医院。杨关主，你们这是把鬼窝给捅了吗？接了个私活儿，雇主家有人被中了鬼咒，一来就看见一屋子鬼，顺手给捆了。杨关主找我们来是？这几10只鬼离不开这栋大楼，我这次接的私活儿是救人，调查这栋大楼的工作肯定要交给你们了。我们会立刻派人调查，这次多谢袁关主跟我们特管局提供线索，之后我会跟上面打报告，看能不能给你申请一笔奖金。楠，怎么了？小师祖，我高中同学找到我，想请我帮忙。他说他妈好像撞鬼了，他也不认识其他天师，就跑来找我能不能捉鬼。那你和你同学等我，我一会就到。江队长，谢谢你，我这还有事，就先走了。你先别哭了，小师祖既然答应过来，你妈肯定不会出事的。南朝，你不知道，要不是前几天我打我妈电话打不通，打我爷爷奶奶的电话他们也不接，立刻从外地跑回来，我都不知道我妈竟然昏迷了，而且还不让送医院，我奶奶还打了我一巴掌。你报警了没？我手机刚跟他们吵架时候摔坏了，出来的时候忘记了。南朝，你手机借我，我要报警。洪玲玲刚报完警，南朝就看到杨希花走了过来。洪玲玲，这就是我小师祖。小师祖好。你好，我们现在就过去看看吧。到了地方，洪家2位老人正拦着门，不让警察进去。我都说了，我儿媳妇没事，你们叔叔吃饱了撑的没事干，非要进我们家干嘛？我妈昏迷多少天了，你们不送她去医院，非要把她关在屋里，是想杀了她吗？你今天才回来，你知道什么？我们老洪家怎么生了你这么个赔钱货，竟然把警察叫上门，指着家里长辈大吼大叫。那你让警察进去啊，把我妈叫醒，不然我想送她去医院，你们拦着我不让送，这是哪门子道理？老太太，具体什么情况？让我们看一眼不就行了？要是人没事，我们立马走。不行，今天你们要是想进这个门，就从我老太身上踏过去。能让一下吗？我来。小姑娘，这事儿你就别插手了，要是这老太太当场来个碰瓷，到时候送医院还不知道算谁的。我来，放心。杨希花抬手甩出一枚符纸，贴在了老太太额头上。原本还在大喊大叫的老太太当场僵立在原地，一动也不动。进去吧，救人要紧。卧室内，洪玲玲一走进去，就发现屋内特别冷，推了她妈妈几下，还是一点反应没有。叔叔同志，我妈还醒不过来，求你们帮我叫一下救护车。叔叔走上前，探了一下呼吸，还有呼吸，应该没事，不过身体怎么会这么凉？别去碰她，
他身上阴气很重，阳气聚成的3盏灯竟然能灭掉2盏，竟然还不找人想办法。你母亲怕是有意在养着那只鬼。养鬼，人身3昧真火，头顶凌霄1盏，双肩呈日月之光。你母亲被灭掉了2把，还不找人想办法，怕是有意在养着那只鬼。养鬼，一只被召唤回来，受了不少供奉的水鬼，啧啧，藏到你老婆身上，就以为找不到你了吗？一道符咒打过去，一黑影从他身上飞了出来，杨希花立马抓在手中。放开我，你个臭道士！老子上我老婆的身，跟你有屁的关系？不会说话，我就帮你把舌头拔了。被小师祖抓住的那个是你爸吗？他算是我爸。什么叫算是？你同学和洪家没有血缘关系，这只水鬼应该是他继父。我妈带着我改嫁到洪家，这个男人是我上高中时候死的，在外地打工的时候意外淹死了。南朝总算明白洪玲玲为何被洪家2老们厌恶。此时杨希花把水鬼捏成了魂珠，感觉魂珠上有一种熟悉的劲质，于是放进了储物袋。现在鬼都被我拽出来了，你母亲也就没事了。这个去阳符贴在你母亲左肩上，只要第2盏魂灯恢复了，你母亲就能醒了。谢谢小师祖。叔叔同志，他继父我就先带走了。洪家利用活人阳气养鬼，可以算是谋杀，你可以上报给特管局，需要人证物证，可以让特管局的人去山上找我。多谢，我回去就打报告。将人抬上救护车后，南朝回头，小师祖，我想陪他一起去医院。去吧，去吧。不过楠，我得提醒你，待人好是一回事，但不能给不喜欢的人错觉，不然就是大渣男了。小师祖，你是说？去吧，她一个小女孩遇上这种事情，一时间慌乱在所难免，解决了事情就回道观。杨希花回到道观，刚好碰见来看小狐狸的雍长叔。风水煞解决了吗？你说的办法很有用，最近大楼里各个公司部门业务都恢复正常，今天上午刚拿下了一个新的合作方案。那就好，同时犯白虎煞和流年凶星煞的可能性很小，你可以仔细查查看，是不是有风水师在背后故弄玄虚。我已经让人查了，是一个对手公司拿下了5清商贸大楼的合同，请了港城的风水师布局。港城那边懂风水的玄师很多吗？港城那边的人对风水很看重，所以从上个世纪开始，风水师便云集港城。随后雍长叔把特管局调查魏萧树和韩家颂的事全部给杨希花讲了一遍。韩家颂现在已经缉捕归案，但魏萧树已经跑路了。你要是承接了什么业务，下山和他撞上了，一定要记得留他一命，不然得罪港城那边的风水师，对归元关百害无一利。我一般不杀人，杀人只是图添业障，真要动手，那绝对是罪无可恕。突然杨希花看这天边霞光万丈，雍长叔也看了一眼，盯着云霞道：逢魔时刻，阴阳交汇，要不要跟我下山走一趟？楠之前与我提过南桑镇异状。走吧。两人循着强烈的阴气与怨愤，寻到了一家大门紧闭的店铺门前。你们是想找布艺店老板定做窗帘吗？这家店平时也这么早关门吗？他们家已经好几天没开门了，老板不见了，警察查找了好几天，到现在都没有线索。这店铺是老板买的吗？不是，租的。你们是想定做窗帘，还是来找铺子的？雍长叔见杨希花想解释什么，抬手轻轻压住他的手臂。最近打算装修房子，听说葛家的窗帘可以定做，我们就来看看。家里小姑娘好奇心重，你别介意。没关系，这栋小楼房的主人只把1楼租了出去做铺面，2楼、3楼都还是他自己的。走出一段距离后，杨希花抬眸道：阴气爆发主要集中在3楼，甚至还有血腥之气，应该是惨死，就是不知道是不是布艺店老板，晚上再过来看看。夜色深浓，杨希花准备下山去南桑镇再看看。走到前院时，发现雍长叔就坐在树下，身上涌动着稀薄的白色灵气。我和你一起。你不修炼吗？不急于一时。我打算遇到下去，你怎么办？袁关主不介意搭我一程吧？介意的，你太大只了。现在可以了吧？可以，上来。你不是有6尾吗？ 6尾太显眼了，收起来了。原来尾巴还能收啊，
一会我们从顶楼下去吧。这是隐身符，贴身上。两人刚进入屋里，就听到楼道内传来有些沉重的脚步声，有一股血腥味，还有种尸臭味。可能是起尸，有人操控的。等等看吧，我觉得事情可能没那么简单。亚亚，咱们到家了。他现在魂魄还没有归位，你和他说这些，他根本听不懂。我知道，赵天师，我女儿的魂魄什么时候才能归位？时间越长，武舒亚身上的尸臭味就越重。你女儿是八字全阴之人，就算身死，尸体也不会那么快腐烂。她都死了几个月了，这才有了点臭味儿，你就知足吧。之前让你找的最后一个命格，找到了吗？已经找到了，只是不在这里。你不信任我？如果不信任你，我不会上的那辆。这几天光顾着剪视频，家里乱糟糟都没收拾。早上整理的时候，顺便把全新的闲置物品挂在闲鱼上了。现在还有 A 发布和托管功能，卖闲置更方便了。我已经回血了好几千，闲鱼真的太神奇了。个人，你帮我保存了亚亚的身体，甚至答应让我女儿活过来，你究竟想得到什么？至于我想要什么，你没必要知道。眼下只剩下最后一个，我就能帮你把女儿救回来了。明天晚上我带你过去。杨希花透过门缝看了眼行尸，忍不住皱着眉头。雍长舒拉了他一下，走吧。他们还绑架了一个人，还活着。现在不是打草惊蛇的时候，况且我们也不知道那个人在哪里。那个天使有些奇怪。他姓赵，如果是特管局内网公布的在逃写尸，应该是有记录的，回去可以查一下。那就明晚再过来，跟着他们先救人，再解决那个天使。这个时候还是给特管局那边透个气，以防中途出现什么变故，他们可提前行动。雍长舒低头翻着手机信息，突然站定。那只行尸生前的新闻找到了，那个叫武舒亚女孩，我刚开始听名字只觉得熟悉，才想起3个月前的一条新闻。新闻上怎么说？这个女孩因为失手把沙家的千金沙汉童推下楼梯意外死去，听说案件还在调查中，她就被人发现在学校废弃的教学楼里自缢身亡了。回到道观后，夜色已深，雍长舒走回房间内，看着窝在他书桌上正看着电脑里热血动漫的小赤狐。去修炼。组长，我白天有好好修炼。你看看你多大了，连化形都不会，不是白白浪费这里的好环境。作为狐族后辈，早日化形，你才能过你想要的生活，不然永远就是山野间的野狐妖。翌日，晨起锻炼回来的杨希花看到站在院子内的江阔和张灵芝。你们怎么来了？南桑镇失踪案的事情，我已经派人在调查武家的情况了。还有，目前记录在案的邪尸中，我查过没有姓赵的。应该是最近新出头的邪尸，这个姓赵的邪尸出手便有人命，应该不是个简单角色。有第3个失踪人员的消息了吗？第3个失踪的女孩今年刚满19岁，叫司景景，这是失踪3人的身份信息。杨希花看着3人的生辰八字，皱了皱眉。这有些说不通啊！武舒亚是八字全阴之人，不修道，没有法宝庇护的话，肯定经常会为阴魂缠身。武舒亚母亲是特管局里登记在册的神婆，在她6岁时突然病故，可能跟这个有些原因。呀，司景景能被藏在哪里有查过吗？在江阔用手机查档案的时候，雍长舒走了过来。司景景可能是同一个人。这几天光顾着剪视频，家里乱糟糟都没收拾。早上整理的时候，顺便把全新的闲置物品挂在闲鱼上了。现在还有 A 发布和托管功能，卖闲置更方便了。我已经回血了好几千，闲鱼真的太神奇了。我熟人他女儿也失踪3天了，刚给我打电话，想找个大事算算，是个赚钱的机会，你要接吗？可以啊，还是按照老规矩，只收50万，若有其他另算。查到了，武栋飞是桑榆村的人，他在桑榆村有一套老房子。那你们去桑榆村查探排查，我去找司景景家人，看看能不能收集一些有用的东西，说不定能帮你们提前找到线索。雍长舒带杨希花到了一幢别墅，门口站着一个青年。这是司文君，司景景的哥哥。你好，我是杨希花，归元关关主，怎么没有看到司先生父亲？我爸他还在南桑镇，这会儿正跟着搜救队在桑榆村附近的山里找人呢。家里有司景景的头发吗？应该有，
但是我也不确定，平时阿姨都会打扫。一通翻找，好在梳妆台上的梳子上还缠着几根头发。随后杨希花用黄符把头发包裹住，折出一只纸鹤，等了2秒，纸鹤从她掌心飞了出去。杨希花他们跟着到了一家废弃的养殖场，在草棚屋子里看到被锁链锁着倒在地上的女孩。接近，先醒，先醒！你不用着急，她就是睡着。一般睡着怎么会这么死？我得先把她送医院去。我觉得最好还是不要先大张旗鼓。我是懂医术的，司警警身体没问题，可能是被灌了安眠药之类的。现在警方那边还要抓捕嫌犯，最好的证据就是人赃并获。那你是想假扮司警警？只要能把绑架我妹妹的凶手绳之以法，我可以配合你们。不需要刻意做什么，让你父亲继续在南桑镇派人寻找就行。等到司文君离开后，雍长叔问道：你可以变成司警警的模样？只能用易容丹，不过有时效。我来吧，狐族最擅长幻术。这个男人变成了女人，只因找到司警警后，想找到幕后绑架人的凶手。千年狐妖雍长叔担起了重任。到了晚上，蹲在草丛中的杨希花和张灵芝看到有个人影将司警警带上了车，就沿着马路扬长而去。我去开车。来不及。想跑门儿都没有。看着车往北海市的方向驶去，张灵芝顿时紧张起来。这好像是去风华中学的方向。杨希花他俩抵达风华中学时，武动飞已经跟赵天师会合。那赵天师走到学校门口的保安亭前，朝着里面的保安说了几句话，然后保安就放他俩进去了。他做了什么？怎么我什么都没看出来？你没有开天眼吗？我技术不是很纯熟，虽然耐开天眼，但是时间有限。那个邪师身边跟着鬼仆，刚刚利用鬼仆弄了个鬼遮眼。鬼仆御鬼一脉的传承不是断绝了吗？养鬼仆不是很正常的事情，怎么会断绝？杨关主，你不知道，之前道门也有专门御鬼的门派，经常残害道门中的青年才俊，最后倾尽全力围剿。从此之后，御鬼之术便在道门中彻底失势。鬼仆这种事情，你情我愿，本是可以的。杨希花已经抬步朝着风华中学内走去，看着还呆站在原地的张灵芝，走啊，别跟丢了。这个地方不止一只鬼，小心鬼遮眼。躺在地上的雍长叔一直清醒，只是一直在装昏迷，因为他怕醒来之后实在没办法表现出害怕惶恐的样子，很容易露馅。不过被丢在地上后，他感觉到皮肤微微刺痛，偷偷看了一眼，地上是血红色的阵图。赵天师，你要做什么？我还是头一回见到你这么天真的人。你女儿的魂魄一直都在你身边，只可惜你看不见她。赵图兰抬手一挥，一个半虚半实的人影出现在阵法中间。你对亚亚做了什么？轰！那个鬼仆是武术亚。有人来了。爸爸，你怎么才来？我都等你好久了。彤彤，别调皮。那个人好像是北海市本地的珠宝商沙荣秋。沙荣秋，怪不得啊，能将武术亚引入那个邪师视野中的人，最有可能的就是对他怀恨在心的沙荣秋。你通知人过来吧，然后你要不要先上去试试？行，我去试试。你们茅山派平时靠御将，不过我倒是从没见过你的将，今天要拉出溜一溜吗？没带。那杨关主，我先过去了。特管局的人，我劝你不要多管闲事。爸爸今天教你做人。去，杀了他。张灵芝看着突然扑过来的武术亚和沙荣秋父女，拿出了他的长鞭，而杨希花此时用刀背靠在了刚刚站起来的武动飞身上。这便建议你老实待着，杀了2个无辜的女人，得接受法律制裁。我既然敢杀他们，就没把自己的命放在心上。你要是落在我手上，绝对会后悔的。老老实实看着，看着你为仇人做的嫁衣，他们穿着合不合身？雍长叔站在一边，平静地看着武术亚伤了张灵芝，摇了摇头。反应太慢，身手也慢，缺少实战经验，2只鬼和一个没什么打架经验的人就绊住了他。他是茅山派最年轻一代的弟子，
修为其实还可以。那个邪师看出来什么修为了吗？看不透，但是感觉没什么威胁。此时心急的武动飞观察着聊天的两人，忽然朝着赵图兰冲去。而张灵芝翻出阵图后，发现武舒亚的战斗力忽然下降很多，下意识地避开了在阵法内打斗。还算聪慧，发现了那个阵法的问题。那到底是个什么阵法？我在里面的时候，感觉有股力量好像在压制我。那是血煞阵，专门用来激发鬼的力量，缺点就是面积不大，行动区域受到限制。见张灵芝已经灵力耗尽，杨希花下一秒便出现在了张灵芝面前，替他挡下了2只厉鬼。谢谢杨关主。去一边休息吧，你已经做得很不错了。不知天高地厚的小丫头，杀了你不？哟呵，口气不小。沙汉童双手抓着刀背上，准备把长刀捏断，忽然发现这刀在吸收他身上的阴气，想抽回手，但怎么都拔不下来。我错了，求求你放了我，我从来没有杀过人，我不是恶鬼。有些时候，真正的恶并非手染鲜血。杨希花没再跟他废话，直接将他塞进两仪刀内。另一边，赵图兰已经将武动飞踩在脚下，武舒亚拼了命的想要靠近他。亲眼看着你爸死在这里，你是不是立刻就能化作厉鬼？不可能，我一定会杀了你。你是我鬼仆，永远杀不了我。你可是交了个好女儿，不管怎么折磨，都不肯化作厉鬼，甚至还想阻止你杀了那2个女人。赵图兰，你竟然把我女儿练成鬼仆，我就算做鬼也饶不了你。哼，跟你女儿说再见吧。在我面前，你要是能杀了她，我跟你姓。你是何人？你诅咒。我与你无仇无怨，又何必多管闲事？此时武舒亚不知何时已经出现在杨希花身后，刚要掏向其心脏，一个金色的圆形阵图从他身体内向后飞出，撞在了武舒亚的身上。不，这不可能，不可能！五行斩鬼阵图早就失传。没见识，张灵芝，把他捆了。武舒亚，你身上没有血孽之力，还有轮回转世的机会。我已经没办法转世了。你与那个姓赵之间的鬼蟹无需担心，我会帮你解决。说完，直接将他也塞进了两仪刀内。武舒亚和沙汉童暂时被我收在刀内。你们特管局有专门用来收鬼的法器吗？这是雷击槐木做的珠子，最多可以储存3只鬼。武舒亚暂时在我这吧，他身上有与这个邪师定下的鬼蟹，这种普通的雷击木法器囚禁不住他。此时雍长叔走了过来。御鬼宗的手法对道门其他门派而言是个应付起来很吃力的对手。道门示威，很多克敌制胜驱邪除祟的古阵法都已经传承断代。妖族何尝不是如此？白木带人过来后，杨希花跟雍长叔朝一片红树林走着时，一个若隐若现的黑色影子从雾气深处走出来。又是一只女鬼。你来找我是要捉我吗？要不要去投胎？我没办法离开这座学校，因为是自杀就变成了这座校园里的幽灵。杨希花甩出几张符纸，环绕着周燕身边快速旋转起来，之后一瞬间焚为灰烬。周燕感觉魂体骤然轻松，那种对她鬼魂的束缚突然就消失了。谢谢你，我现在能离开这里吗？如今束缚已经解除，你如果不尽快去的府报道，很快就会魂飞魄散。我想回去看看我父母，可以吗？跟着吧，这会儿学校里很多天师，一不留神就能把你收了。周燕立刻尾随上两人，一路上讲述着自己的经历。本来我有试着去救武舒亚的，但是靠近之后，我才发现他一直被一只鬼附身，我觉得自己根本不是对手，所以就跑了。还有一只鬼，是一只男鬼，实力很强的，他身上的压迫感实在太强了。不好！杨希花立刻拿出手机给白木打电话。此时，在一片绿化带内，特管局的汽车引擎盖冒着烟，一只黑影正扛着赵图兰慢慢踏入一旁黑色的烟雾中。杨希花一路循着踪迹找过来时，发现已经有人叫了救护车。雍长叔看了眼担架上的白木，白木和其他2个人虽然实力不算特别强，但是应该也不会在厉鬼袭击的时候毫无应对之策，这车应该被做了手脚。你说的有道理。走到绿化带边，蹲下身将手伸进草丛里，指尖触摸到细细的白色粉末，化成齑粉的玉石应该是遮阴阵，
走吧，先回去。杨希花看了眼时间，还能赶上末班公交，在站台等了一会，一辆看着破旧的公交从拐角慢慢驶来。此时正好一辆跑车突然停了下来，看着没气儿的车胎，青年忍不住抬脚踹了一下轮胎。他运气好差，竟然爆胎了。看什么看？没看过帅哥啊？他是个沙雕吗？沙雕你妹啊！他竟然能看见我。能在这个点儿遇上鬼公交，用脚趾头想也知道他是气运很低的人。这又是大晚上的，看见你应该没什么好奇怪的吧？那辆公交终于靠站台停下，车内黑乎乎的，什么都看不见。突然一阵黑烟朝着马路对面的青年卷去，黑烟散去后，青年便双目无神走到了公交车门口，抬着脚往车上走。杨希花和雍长书对视了一眼，跟在青年身后上了公交。周燕上了公交，才发现车上全都不是人，但是他也不怵，毕竟他也不是人。车票100明钞，这么贵？人家通货膨胀，没办法。周燕挑了位置刚坐下，就看见后面紧跟着上车的是沙雕青年，一步步朝车后排走去，疑惑地朝外看了一眼，青年还在地上躺着。司机暴躁地拿起地上的锤子，砸了砸投币箱，朝后方喊道：还没付钱呢，想蹭霸王车啊？哼！老子的手都被你砍飞了，还开个毛的公交，摆烂吧！原本安安静静的乘客骚动起来，忍不住对后排指指点点。怎么停？我感觉这辆车应该属于危险驾驶，开一半得散架吧？小姑娘家家咋说话呢？老子的车还能开100年，绝对不可能半路散架。危险驾驶就是危险驾驶。杨希花拿出一张飘着香甜阴气的符纸，递到司机鬼面前，送我们到南桑镇。这趟公交不到南桑镇，那你把符纸还给我。但今天可以改路线，尊敬的 VVVIP 顾客，您请。走了2步，一个老人拉了下杨希花。小姑娘，你们还是坐前面吧。是啊，看你们是活人，咋就上了咱们鬼公交？后面那只鬼老不好惹，老是趁着停车从下面勾活人的魂魄上来，太虚得嘞。我是天使，没事。之前也有天师上了这车，还不是被后面那个给吃了。你还是劝劝你妹妹吧，保命要紧。我去看看。吞噬活人魂魄，当猪。杨希花直接丢了一张符纸过去，熊熊火光顿时卷上男鬼的魂魄，不一会就没了动静。然后在青年眉心点了一下，青年顿时清醒过来。我死了。还没死，被恶鬼勾了魂。你今晚先跟着我，明天把你送回自己身体里。你也是鬼吗？还是专门来救我的天师？想多了，不是鬼，也不是专门为了你。就算你不是专门为了我上这趟公交，但相逢已是上上签，大师，请收我一拜。大师，我叫宋文哲，您贵姓呢？家住哪？大师，我家庭条件还可以，等你明天送我回去，我以后一定天天在家里供着你。我还没归西呢，这就想着上供了，多大仇怨！那家伙好啰嗦。你也不成多让。后排那只鬼什么来头啊？后面那只鬼原本不是我们公交车上的。什么意思？你们原本就是公交车上的吗？就前面那个缺心眼司机开到桥下面去了，结果我们一车17个人全死了。后面老太婆，我听得到。听到你能咋地？我们好不容易把车给搞上来，但是却没有阴差来引路，所以那黑心眼司机就想开车赚钱，这样买通阴官，咱们一车人就能下去投胎。你们家人没烧纸钱吗？烧个锤哦，家里那帮子不争气的东西，非要学人家西洋搞什么鲜花，1毛钱都没的，穷的天天看别人吃香的喝辣的。宋文哲坐在杨希花身边，听得精神奕奕，摸了摸自己脑门上的禁言符，偷偷用手试着揭掉，但是都失败了。别费劲儿了，你自己揭不掉的，你自己好好想一想，你是不是得罪而来什么人？你身上的气运寿数不短，生来便带着一股鸿运，应当能混个一世安稳，衣食无忧。若今日没遇上我们，你这条命的是保不住。
所以应该是哪里出了问题。经由杨希花提点后，宋文哲垂着眼帘，不知在思考些什么。大人，你下次要是想搭夜车，我可以给你留座的。我平常跑的就是龙跃到95城那条线。不用了，不过你们一直留在人间算什么事？我送你们去投胎吧。除了司机不想去，其他的人都高兴地答应了下来。我不去。不想去就算了，但是这么多鬼一个个送太麻烦，你帮我送他们去地府一趟。不可能，去了我就回不来了。不会，我会给你庇护，你到时将他们送到黄泉渡口，按照我说的做便可回到杨氏。杨希花拿出一张黄纸，用一把剪刀剪下一个小人，然后把司机塞进了纸人内。去地府你只能暂时寄住在纸人身体内，这纸人身上有我留下的禁制，寻常阴兵和鬼族不敢拘走你的魂魄。这身体我怎么开着？杨希花点了一下，纸人变成了6、7尺的高度。谢谢大人。目送公交车消失，杨希花抛出2移刀。雍长叔看着飘在半空中的周燕和宋文哲，他们怎么办？你能把他们收起来吗？我这2移刀里待久了有损阴体。这个可以用来收纳魂魄，也可以养魂，你先拿着用。我这么大个子，真的能塞得进去？你都不是个人了，还想着自己体积，真是难为你了。次日一早，道观又来了新访客。我是司景景的父亲司林昌，昨天承蒙贵关主恩情，救了我女儿景景。楠楠，去后院搬几个凳子过来。不用不用，我们站着就好。景景，杨关主昨天救了你的命，还不赶紧道谢？杨关主，感谢你昨天出手相救，我昨天从头到尾都没有醒过来，真的是太麻烦你了。无事，昨日不是我一人功劳，多亏。司林昌和司景景齐齐看向雍长叔，杨希花无奈笑了笑。昨日是有人扮成了司小姐，协助我们完成了后续抓捕工作，并非我一人功劳。不知袁关主可否告知是哪位如此？不方便透露，他热心助人，且比较低调。原来如此，我们司家还是对2位非常感激。这卡里有300万，是我们的一点点心意。我的规矩，帮人解决一次事情收50万。50万是救下我妹妹的酬金，剩下的250万是我们捐给道观的香火钱。杨希花这次没有拒绝，司家人走后，看了看雍长叔。你的建筑公司还接活儿吗？接的，怎么了？司家捐的香火钱，我打算抽出来一部分，先修葺一下大殿。主殿改建是个大工程，不是300万就能拿下来的。就先修葺一下，预算150万，能修多少修多少，以后边转边修。刚说完，一只鸟拉了一坨屎，杨希花拿了片叶子挡住了那坨鸟屎，朝着殿内望去。150万修殿不少了，咱们道观欠了那么多钱，祖师爷你也要努力一下，不然大殿修了的却买不回来，到时候道观还不是要被推了。吃过早饭，杨希花来到了医院，看望昨晚被邪修鬼仆弄伤的白木，他还在昏睡。白木的事情，我很抱歉。不是你的错，这件事也怪我们自己疏于防范。好在白木已经脱离了危险期，今天早上醒过来一会儿之后又昏睡了。醒过来就好。武栋飞和武舒亚的案子，你们打算怎么处理？武栋飞昨晚连夜审的，将所有罪行全都招了。至于武舒亚，听说他暂时被你留下来了。武舒亚，如果我放他出来，很有可能会被赵图兰再度召唤走。你有办法根据武舒亚找到赵图兰的方位吗？不确定，但是如果我将武舒亚身上的鬼屑强行折断，武舒亚魂魄肯定是要受损，赵图兰也会遭受反噬。廷泰社区的血尸案，你还记得吗？和赵图兰应该也有关系。感觉不像赵图兰的手法，他遇鬼。昨晚将赵图兰图片输入资料库后，我们在以前吴辉供职的公馆会所与酒吧均搜索到了赵图兰的监控截图。吴辉就是血尸生前的丈夫。我怀疑他们之前就认识，吴辉从小到大的经历基本都能查到，所以他是没有太多机会学到这种邪术的，应该是听从其他人的安排，或者是以此做了什么交易。血尸案你们调查就好，如果确定和赵图兰有关系，到时候有线索，我可以帮你们抓他。好，我已经帮你申请了奖金，最迟1周就会打到你的账户里。离开了医院，他下一个目标是周燕家，按照周燕指的路，转了3趟公交车才终于抵达蓝岸社区。杨希花和保安大眼瞪小眼，
被保安卡在门口，无奈进不去，便转身打算离开。我能自己回去看看他们吗？知道我为什么帮你吗？周燕茫然地摇了摇头。拿钱办事，我不是慈善家。那要不我们再等等，我爸妈一般下午5、6点下班，我跟你说他们车牌号。跟我说你父母的电话号码。拨通周燕母亲电话号码后，杨希花抬手在周燕身上点了一下，将手机靠近她耳边。妈，是我燕燕。听到你女儿的声音了，我在你家小区门口，周燕的魂魄在我身边，想见她就回来，我等你们半小时。我女儿？不可能，我女儿已经去世了，那声音是假的。作为一个母亲，你应该能分辨你女儿声音真假。我来是应你女儿的请求，本想找你们索取报酬，如果你们不愿意出现，那我一会儿就送她去地府报到。我妈她不会相信吧？你说的这么……是你吗？燕燕呢？她在哪儿？在我身边。在你和她见面之前，我有几句话想和你说清楚。你说。我将周燕带回来见你们，可以给你们3天相处时间。3天之后，你们带着她去归元关找我，我送她去地府。但超过这个时限，她如果执意停留在人间，我不会再管她。我记住了。随后，杨希花在他俩人手上绑了一根红线。周母一抬头就看到了飘在空中，一直在认真望着她的周燕。燕燕，你们聊吧。周燕记得归元关的位置，3日后你们去道观找我即可。多谢袁关主，我3日后一定会回去的。杨希花离开后，在宋文哲的指引下，停在小洋房前。请问你找谁？这是我家保姆。你好，宋文哲父母在家吗？你要找夫人和先生，他们也不在家，外出了。我知道宋文哲昏迷了，我有办法让他醒过来，麻烦你尽快联系一下他的父母，最好能带着他的身体尽快回来。你家保姆这是答应告诉你父母，还是拒绝了？我也不知道，不过这种对话挺诡异的，能不能见到他爸妈很难说啊。要不我们还是直接给你父母打个电话吧。等了一段忙音，很快就被接通。喂，哪位？你好，殷女士，我是归元关关主杨希花，带你儿子的魂魄在你家。下载了反诈，怎么还有这种骚扰电话？别理他，挂掉。此时，宋文哲听到熟悉的跑车声音，整个人顿时振奋起来。小关主，拦住这辆车，这是我发小熊子成的车。妹妹，拦我车干什么？杨希花将符纸塞到宋文哲怀里，扭头往一旁站了站。熊子成看到渐渐露面的宋文哲，一脸震惊。我靠，我今天这是梦游了吗？熊子成又抽了自己2巴掌。宋文哲同情地看着这个傻掉的二货。别打了，我是真的想请你帮个忙。你将情况跟他说好后，去小超市找我，我去买雪糕了。叽里呱啦，叽里呱啦。去了病房后，杨希花将宋文哲魂魄塞了进去。躺在床上的他立刻跳了起来。妈，你还好意思喊？一天天的在外面鬼混，要是没遇上袁关主帮忙，你这万一有个3长2短，是想让我和你爸伤心死啊？妈，我怀疑我昨晚遇到鬼不是偶然事件，杨关主之前和我说过的，我的命其实很好。宋文哲气运很强盛，本该。敢问袁关主的意思是？爸，我的气运肯定是哪里出了问题啊！就算我昨天晚上没有遇到鬼，以后遇到其他麻烦也只会更加糟糕。那岂不是意味着阿哲以后都……妈，你别担心啊，杨关主肯定能解决的。我可没答应帮你解决这个问题。杨关主，我付钱的，我会按照私家的价格给，只多不少。我们家阿哲的气运到底是怎么？被窃取了。窃运分为2种情况。强行窃运与非强行窃运，强行窃运还需要将被窃运的人锁在阵法里。很显然，用在他身上的并非强行窃运之法。非强行窃运呢？非强行窃运一般就是得到了正主的同意。不可能，我怎么会同意把气运借给别人呢？也不一定是很正式的询问，比如有没有人跟你开玩笑，让你把气运借给他之类的。仔细想想。这个我对很多人说过这样的话。哲子一向随和，这话他也对我和杜正周说过。
不过都是小时候的事情了。那么久远无意间应允的话，真的能构成为分走气运的通行证吗？他气运应该是最近才开始流失了，要是小时候就被人借走气运，他就算洪福齐天也扛不住。这3个月内你有没有对谁说过这样的话？或者身边有没有谁这3个月运气突然好转起来的？几人交谈之际，英杰忽然晃了一下神。我想起来有一个人，宝科。对，1个月前我表哥跟我说过，分他一点运气就好了，我当时随口就答应了。应该就是我妈搞的鬼，我了解她，平时就偏心唯一的孙子。我记得嫂子说，从3个星期前开始，她的运气慢慢就好起来了，每天晚上都在组局打牌，而且没输过。走，去找他们。爸，你还愣着干嘛？赶紧拦住我妈啊！拦着他干嘛？正好我也想跟殷家那边算算账，我帮他们还不够多，怎么着竟然还把念头动到你身上了。你真是好大的派头，大中午的回来折腾我这把老骨头，还非要把所有人都叫回来，你究竟是想干什么？1个月前你把我叫回来，还让我带着文哲一起回来，还记得吗？老太太原本咄咄逼人的气势忽然就弱了几分，脸上明显紧张了。我记性还没差到那的地步，我那么长时间没见着我外孙，让你带着他回家吃顿饭，怎么了？我看让我和文哲回来吃饭是假，对文哲下手才是真，竟然敢找人窃取文哲气运，险些害得文哲丢了命。殷姐，你怎么说话呢？文哲也是咱们殷家外孙，妈怎么会做这种事情？这事儿没你插话的份儿，你最好祈求自己跟这件事没关系，不然殷家的公司以后肯定开不下去。你胡说什么呢？什么窃取气运？我在家好好待着干什么了？你就要拿殷家公司威胁？杨大师，今天只要能帮我儿子把窃取气运的事情解决，事后必重谢于您。2楼最东边的房间，屋里有只100多年的黄皮子。你瞎说什么？我们家怎么可能有黄皮子？杨希花朝半空中甩出一条红绳，没一会一直被捆得紧紧的怪物带了出来。放了我！气运的事情是你做的？是我做的，就那个老太婆把我请回来的，供奉我，让我帮她转换一下2个孙子间的气运。你血口喷人！你这老东西过河拆桥，请我出山时好话说尽，帮你达成心愿后，你就翻脸不认黄鼠狼。要不是你那个孙子答应供奉老子，老子早就把你家闹得鸡犬不宁。窃运的事情我已经帮你们解决了，剩下的事情等你们处理完，去归元关找我即可。杨希花回到归元观，在门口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长身而立，自带3分冷冽与高洁，仿佛盛开在雪山峭壁之上的孤树，让人望而生畏。希花，师尊怎么会寻到这里来？你回家至少该留个信儿，长城他们都以为你死了。党师尊担心了，并未。回到观里，杨希花给众人介绍了师尊。晚上吃饭时，程尚月忽然放下筷子。你这道观就没有好好排布一下阵法吗？什么牛鬼蛇神都能来打扰。杨希花放开神时，才看到了那辆破公交车，是来找我的鬼公交司机，之前让他把一车鬼送去地府了，我去看看。大师，我来了。啊，你来做什么？我把他们送到地府，过来看看你缺司机吗？我缺车，而且你有危险驾驶的前科。想找个大靠山怎么就那么难？大师啊，你能不能收留我呀？我可以给你跑腿，晚上给你当司机也行。杨希花叹气，想起了见到师尊时见利忘义的大狐狸，以后师尊估计要跟他抢司机了，他确实需要一个新的司机。那行吧，你跟我上山，这辆破公交先停在道观后面去，我看看能不能给你做个纸货，捎给你。谢谢大师，我以后一定好好打工，争取出人头地。次日一早，宋文哲和他的父母还有2个老铁熊子成、杜正周来到了道观。感谢您出手救下文哲的命，又帮文哲破解了那忌运之术，我们也不知道还能怎么感谢您，这些酬金还请您务必收下。另外，我会再为归元观捐赠500万的香火钱。杨希花看着宋从容的眼神变得格外和善，将卡收起来后，一双亮晶晶的眼睛里是完全掩饰不住的雀跃。杨观主，能不能借一步说话？你考虑一下，收个记名弟子啊！
还有，你看能不能给我留个房间？我自己准备了住宿费的，还有捐给道观的善款。我真的不会教徒弟，你看南朝就知道了。我现在忙着赚钱。杨观主，其实我们这些想做您记名弟子的人，自己心里都清楚的。我们其实在修道上没有什么资质，就是想和你攀扯上关系，日后万一遇到了麻烦，也有一个可以求助的人。这是我自己私下攒的零花钱，1600万，请您收我做记名弟子，以后每年我都会给归元观再捐赠1000万。这件事让我再想想吧，记名弟子的事情不必这么急。杨希花离开后，熊子成和杜正周立刻围了过来。怎么样？杨观主答应了吗？当然没有。杨观主真的就一点都不心动吗？心动了。所以是我们给的钱不够多吗？晚上，雍长叔来到后院，看到杨希花正兴致勃勃地看着手机。怎么不继续在前院陪师尊？你师父正在看剧呢。不过你师尊真的财大气粗，我有些抗拒不了。师尊家底非常厚，你可以加把劲儿，看看能不能多掏一点。你还真是个大小子。你师父来自异界，他身上的气息太强了，应该是不容于此界之人。杨希花没有就这个问题作答，这些事情现在讨论没什么意义。就在这时，一道半透明的魂魄出现在半空中。那个赵图兰在召唤他。杨希花和雍长叔一路疾行，横跨了大半个城市。看着武舒亚魂魄进了一座全是鬼魂的庄园，他两人各自贴了一张隐形符走了进去。看到赵图兰坐在轮椅上，正合着双眼享受这阴气入体。武舒亚的魂魄被男鬼抓着，地上还有一具被阴气缠绕的女尸。武舒亚的尸体，特管局那边不是说已经烧毁了吗？怎么又落在了赵图兰手中？不管，我先把他们收拾了再说。雍长叔立刻将手贴在墙面上，用妖力将整间屋子包裹起来，以防止赵图兰和屋子里其他鬼跑掉。现身的杨希花让男鬼跟赵图兰愣了一愣。你到底是什么人？都说了啊，是你祖宗。给我上，杀了他。无论你找了个多厉害的帮手，在我眼里都是废物。你我无冤无仇，为什么一再坏我好事？我觉得你这人是不是有点毛病？你干的这些叫好事吗？我们是无冤无仇，但是你断我财路啊！你需要钱，我们可以做个交易，你放了我，不要再管武舒亚的事，我给你1000万。杨希花扛着刀站在原地，盯着他像盯一头肥羊。见杨希花毫无反应，赵图兰试图加码，3000万，5000万，我们放过你这一次，不接受讨价还价。行，5000万就5000万。看着5000万转账到位，杨希花同情地睨了赵图兰一眼。虽然答应放你一马，但是我们之前的交流还没有结束，等我问完了就放了你。你们不讲信用。我们什么时候说立马放了你？第一个问题，武舒亚的尸体你怎么弄到手的？傀儡术，我有一个傀儡替身，找人替换了送去殡仪馆火化的尸体，真正被焚烧的就是个傀儡而已。你是玉鬼宗的人？玉鬼宗现在有多少人？赵图兰这次迟迟都不肯张口。这个庄园里那么多厉鬼，是你们专门养的？亭台社区那具血尸案和你有没有关系？没有。说谎，你刚刚身体后仰，又抿了一下唇角，这是人在说谎时常有的小动作与微表情。赵图兰被杨希花脸上的表情吓到了，她几乎是下意识地改变动作。别紧张，我既然答应留你一命，肯定不会食言。亭台社区那起血尸案和你有关吗？有关。问完，杨希花摇手，让赵图兰顿时陷入昏迷，解除了他跟武舒亚的鬼仆契约，又将那只男鬼抓过来。大狐狸，想去看看冥河与彼岸花长什么样吗？想，你有办法去？妖力收起来吧，我带你去。随后，杨希花徒手在半空撕开一道缝隙，一步跨进浓稠的黑暗中。把这个手镯带上，能让阴差将我们当成亡魂。这只镯子只是暂时借你的，用完要还我。我发现你很喜欢囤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我这都是被逼的，家底儿要靠自己攒，可不得什么都好好收着。两人快速朝着鬼判殿的方向而去，还未抵达鬼判殿门前，一黑一白两位阴差出手拦住了他们。